男人拿着麻袋气冲冲走进铁门，让这个浑身颤抖的紫衣女人自己钻进去。站住！女人不敢，吓得不停哭泣，因为她知道这个麻袋意味着什么。可男人丝毫没有理会，拽着她的头发强行塞进麻袋，然后拖出铁门，吊挂在外屋的房顶上。接着，男人脱下身上干净的衣服，穿上雨靴，戴上围裙，像个屠夫一样，用木棒不断击打女人的身体。凄厉的惨叫声让铁栏里的小青以及其他3个女人吓得不敢吱声。而早在9个月前，小青还只是个努力生活的普通人，独自照顾老年痴呆的父亲。然后等到晚上，换上紧身短裙，在老板的安排下，来到指定地点与客户做交易。今天的客人是个戴着眼镜、文质彬彬的年轻人。两人谈好价钱后，小青便来到男人家里。谁知刚到这儿，男人便拿出一捆绳子，说要来点新花样。小青看着男人怪异的眼神，顿时脊背发凉，借口去洗澡的功夫，给老板打去电话。因为最近已经有姐妹出来接客后无故失踪，所以小青也就多了个心眼儿。本想偷偷离开，不过还是失败了，被男人发现，打晕了过去。随着劲爆的音乐、炫彩的灯光，小青醒了过来，看见不远处有几个女人正在跳舞。原来这3个女人也是同样的方式被男人带到这里的，但她们似乎早已适应了这里的生活。几天后，男人将小青放了出来，给她擦洗干净，让她饱餐一顿，接着说出一段让小青震惊的话。原来这几天功夫，男人已经完全掌握了小青所有信息，包括那个判给前夫的女儿在哪里上学，他都一清二楚。男人威胁小青乖乖听话，不然就杀了他的家人。小青不愿坐以待毙，每天趁着男人不在，拼命拍打铁栏求救。但这里地处偏僻，根本没人听到他的求救，就连其他3个女人也对小青的喊叫充耳不闻，各自干着自己的事情。在经历过囚禁、禁食、威胁等手段后，小青放弃了反抗，她必须要活着出去，因为家里还有个患有老年痴呆的父亲需要照顾。于是小青麻木地化好妆，换上漂亮裙子，跟着男人出去狩猎。途中，男人将窃听器交给小青，并重复一遍曾经说的话。果然，小青没有向任何人求救。结束后，面如死灰地走出酒店，上交所有酬劳。小青的表现让男人很满意，于是便答应带她回家看一眼父亲。在返回途中，小青终于忍不住向路人求救，可刚喊出一个字，就被男人死死捂住嘴巴，谎称是夫妻吵架，匆匆离开。接着，男人将车开到郊外，从后备箱拿出铁锤，将小青拖进废弃的窑洞里。我不看了，我不看了，我什么都听你的，我什么都听你的。暗无天日的窑洞里，4个女人喝着酒，伴随音乐扭动身体，而这也是被囚禁的她们唯一的乐趣。为了家人的安全，小青在上次求救失败后，选择彻底加入那3个女人的行列，沦为男人赚钱的工具。转眼9个月过去，男人和4个女人相处融洽，看起来就像是其乐融融的一家人。之后的一次接客中，客人同情小青的不容易，多给了300块钱，这让小青看到了逃跑的希望，于是把自己被绑架的事写在了纸条上，还留下号码，希望客人可以联系自己的老板。谁知客人却以为他想讹钱，不停地呵斥让他滚蛋。另一头的男人从监听器听到，慌忙朝着房间跑来。小青还不敢讲话，只能在纸上拼命解释。可还没等客人看清，男人就走到门口，小青只好撕下纸吞进肚子，销毁证据。进来后的男人看着小青跪在地上，以为她被欺负了，对着客人一顿暴揍，接着扬长而去。路过一家便利店，男人还心生怜悯，给小青买了冰棍儿。回家后也没有将她送到阴暗潮湿的地下室睡觉，而是带回了自己家。直到第2天，两人才一起返回。也正是因为这件事，小青遭到紫衣女人的欺负。她是最早被抓来的，已经患上了斯德哥尔摩综合症，下意识地将男人当成自己最爱的人，对着小青一顿辱骂和推搡。然而还没等她发泄完，就被男人听到，等待她的将是惨无人道的折磨。一阵惨叫声后，房间里只剩满脸血的男人正气喘吁吁地在休息，旁边的麻袋里还时不时滴出血来。另一边，那个小青曾经求助的客人拿着小卡片到处说2人的事情。巧合的是，旁边按摩的正是小青之前的老板。他顿时明白，消失了9个月的小青原来是被绑架了。根据客人提供的大概地址，老板带着一伙人找了过去，可走到一半迷路了，只能问路人。然而更巧的是，路人竟然就是男人。这个可怜的女人被坏人绑架，囚禁在暗无天日的笼子里，为了生存，不得不向坏人妥协，甘心沦为赚钱工具。但她从未想过放弃。
终于，他的老板带人找了过来，正好遇到买东西回来的男人。男人立刻慌了神，知道是自己的事情败露，胡乱指了个方向，立马飞奔回家想办法。男人明白，这帮人既然能找到这附近，就算故意指错，也会很快找过来的。于是干脆一不做二不休，正面硬刚。吃口香蕉压压惊，男人握紧了手中的斧头。很快，老板带着手下找了过来，随着一声令下，双方开始激烈厮杀。随着一阵响动后，屋子里一片狼藉，老板一行人无一幸免，只有男人活了下来。他们还是低估了这个变态的实力。处理完尸体，男人像什么都没发生一样，舔着手里的小布丁，带着小青去赚钱。而日思夜想的小青终于等到这一刻，她趁着男人身上有伤，丢掉身上的窃听器，从酒店后门逃走。等到男人反应过来，冲进酒店寻找已经晚了。最终，小青逃到一家台球馆，借用老板娘的手机成功报了警。喂，有人绑架我！有人绑架我！我叫张小青，我跑出来了，我现在跑出来了。那个人一直跟着我，那个人一直跟着我。我们被关在向88号的走道里，那里还有2个人。本以为噩梦到此结束的小青，第一时间回家看望父亲，可却看到了父亲冰冷的尸体，以及那个恶魔般的男人正在等着他。小青瞬间陷入绝望，再一次落入虎口，而等待他的也只有死路一条。就在男人处理小青尸体时，警察正好赶到，这个变态杀人狂终于落网，另外2个女人也成功获救。历经1年多，他们第一次白天走出牢笼，而这也是小青用生命换来的。本片来自电影《监禁风暴》，根据真实案件改编，拍得非常惊艳。如此低成本却有这么出色的完成度，算是很不错了。看到国产电影的希望。最后温馨提醒广大女同胞要注意安全，特别是晚上，尽量不要一个人去偏僻的地方。好了，我是陈妹，喜欢的朋友点赞关注，下期更精彩。